小雨，我知影我做唔对代志，阿婆，你是不是会当原谅我吗？阿妈，阿伯，都将爸抬到，是嘞，我回去会好好甲伊讲。非常重要，顺便跟伊好好讲一下，麦让爸仔对咱有啥误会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。唔免艰苦啦，人伫咧讲哦，母仔囝人生，我相信总有一天，一定理解你的。迄无一定哦，迄老母哦，歹到无人性，倒一个囡仔挡会牢。是人咧问你的主意是嘛？你啊嘴话要创啥？去做刀砍面线啦，通我阿霞家哦，去遐派运啦。我去煮我一家哦，啊无咧。妈叫你去就去啦，搞我什么创啥？进去。第一号锅啦。你讲话嘛较客气的，妈。伊家己家己吼，当作是千金小姐，伫咧房间内底，啊，等我煮好后，才要出来好过呢。我物件食都袂歹啊，怪冤啊！你搁在硬吹硬挤。太婆，不要紧啊。我本来就是有罪在身的人，防看袂起，拄好有难呀。曹林啊，你是咧讲什么戆话？你是我的客查某囝呢，这个家是还我咧做主的呢。来，进来，这猪脚面线紧吃咯，歹运才会走，好运才会来。嗯，紧吃。多谢客户。你先走，你先走。我啊，我都想讲这个面线吼，拢无味，所以我就伫咧内底放瓦沙米啊。夭寿夭寿哦，你哪安尼哈？自我心嘛就发麻麻麻，看到猪脚面线内面放瓦沙米，你根本就是存心的。这是姑娘酒呢，我跟你也无恨无仇啊！你是安怎么安尼创治我？哦，你看，骨卡缩出来啊吼！我看你搁假个大事，你还点会用的袂合？你真害呢！自阿哈入门了后哦，你来讲话假口倒舌，连笑话都算连连出来。在你的目睭内，还搁我这个大姐伫咧啊无？妈，这边哪会当怪我啦？啊，这个查某歹心女就多呢，遐大家拢通人知啊，连伊后生家己拢无得原谅伊啊，你搁家己撮撮转来哦？你是唔惊真正像像陈董讲的安尼，难道会变到母甲同款的下场？对不起，你咪搞看遐咪吃人的代志，你看唔吃人话来听哦，够屎落去吃的。事实都摆在眼前啊！你讲想要乌龙隧道？我跟你讲哦，这个家是我的，我想要安怎做，你拢无资格甲我管哦。也可有，阿海今仔日假骗去，那是命运创治伊的。伊若卖讲哦，这尔啊歹运连串，两个人嫁一款无良心的红婿，伊敢要嫁到今仔日这款地步是？对啦对啦，小摊害人哦，拢是别人的唔对，欺上无辜。啊，你讲伊小摊，那咧我问你咧，恁娘想讲我唔知呢？你去菜市啊买菜哦，哪敢爱摊贩咧？甲菜来讲哦，啊，这加一挂，迄加一挂，菜啊加两支啊，蒜啊加两支啊，这唔是叫做小摊，啊无这是啥物嘿哈？
妈，我这跟那边哪会相共啦？无就讲文瑶就好啊，这是民事你的一个查某囡仔啦。啊，连这个中林都这么看重伊哦，啊，你对伊嘛学了个会得志呢？现在做伊到即马，还讲唔去原谅这个查某？卖讲哦，无想要叫伊一声妈妈，喊看拢无爱看伊，你讲伫咧为何伊？哦，客户，你莫为着我冤家啊！我知啊，是我家己做个歹事，你不应该把我抱出来。我那个红乖的我来，受这一世人这丢。讲错音啊！你哪讲这款的话啦？你这你放心，客户哦，一定会保护你到底。看什么人也好大，敢欺负你，哈？知无？妈，你敢看不出来，伊根本就演技派的呢？你搁对伊咧唱口调啊，是咧唱安怎的哈？秀兰啊，我唔知要哪讲你才好呢。你也会知影哦，天下敢有足侪囡仔拢无要认这个老母的，是踢倒过了了。恁头有迄支嘴讲别人，无嘴讲家己嘞。莫讲，拢莫讲。你以后哦，就等咧看伊阁会变啥物梦好啊。我看你以后莫再这支嘴甲不低不高，我就阿弥陀佛啦啦。客户，你莫生气啊，我是对你等来。都惹出这么大的风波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哎呦，讲查某囡仔，无这款代志，你莫乌白想，知影无？若讲秀兰这个查某吼，就迄支嘴较笑那尔啦，剩下别项拢无半撇啦。你莫家己的话哦，放伫你心内，知无？嗯。啊，打一碗面线，好做过来，啥物好过路是？客户啊，随我做一碗你吃，吼。唔能啊，客户。袂用的，一碗猪脚面线你一定爱吃。来，你乖乖坐了等我。客户啊，随做出来，吼。想袂到尴尬，顶顶下下，拢对小雨的面价这尔悬。我一定要利用这点，稳定我的尴尬位置。